后折到右边来的时候，这个管子不小心呢，原来这边有一个飞轮，就是洗衣机不是一直转左右转吗？那这个飞轮就会转啊，这飞轮蛮利的，也就是高速运转的时候呢，它把这管子可能不小心碰到了，所以切破了，所以就漏水了。哦，那原来抓住这个问题就好解决了。所以我们其实只要把这个管子，哦，我们不要从右边这里出来，我们后面还有大概30公分的空间，我们从这里出来，也就是说，这个管子呢是从这样进去，然后接来这里，这样子，哦，这样就不会被这个飞轮切到漏水。哦，不会被切破，怎么样都不会切破。那更好一点的就是我们装好了以后，这里有很多小洞，我们用那个铁丝啊，或者是电线1.0的那种电线呢，把它捆一下，让它不会管子不会晃来晃去，这样就不会被飞轮割伤。哦，这样子。那这样的话，应该就解决了这个漏水的问题了。好。接下来呢，我们就来实际安装哦。我们到大卖场呢，重新再买一条新的管子，因为旧的管子破裂了。那这一条管子，你看看，才30块哦，所以自己换就可以了哦。这一条水管啊，我们要买哪一种？2头是这样的，一头是这样，另外一头也是这样的。那为什么呢？只是符合说这台洗衣机呢，它刚好这样插下去，蛮刚好的。那我们再胶带缠一缠哦就可以了。那这边也是这样子的哦，穿进去这个洞里以后，胶带缠一缠，这样就完成了哦，连接工作。好，接下来我们来实际施工了。我们把这个新的管子呢，哦，把它拆了哦，把它这样，然后这一头，我们把它从这个屁股的这个洞垂直穿下去。之前是从旁边这个洞穿的，那这样子的话，会管子容易经过这个飞轮，就会被切到。那我们从上方进去呢，就可以避开这个飞轮哦。这个马达的这个轴承皮带轮哦，这有皮带挂在这个哦，你看这样是可以转的皮带轮呐哦，我们要避开，不要被它撞了。那这样子，这样插下去，哦，这样好 ，OK。那我们买一个这一种就是可以锁的环哦，这个环。就是到时候把2条管子呢能够锁紧在一起，这样的一个环，螺丝哦，这10字起子就可以锁进去了哦。我们把它套进去，套进里面再穿进去啊。最后先用胶带把它缠一缠，最后再用这个锁紧哦，锁紧这个锁紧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好，接下来我们把水管插入哦这个底下的出水口，那再用这个胶带先初步缠一下，因为它这有缝隙哦，所以我们要把它缝隙呢缠紧，用那个电工胶带就可以，就很好缠的哦，因为电工胶带很细。那我们左右多缠几圈。上下也多缠几圈哦，这样它会加强抓力哦，水压不至于太强，把它泵开。多缠几圈无妨哦。好，这样初步缠个10几圈哦。
那再来呢，我们用这一种特殊的胶带，它是里面有那个玻璃纤维的丝哦，所以不容易被拉扯拉断。那我们也缠几圈这一种不同的胶带哈。那这一种胶带它的粘力是比较粘的哈，更强化。缠几圈，因为它不容易撕扯断。好，好，最后都缠好了哈。那我们再把这个钢圈呢哈，我们用螺丝起子把它锁紧，在这个部位。好，继续锁，锁到最紧状态。好，锁完这样就可以了。这样这个地方的处理就非常好了。那再来，我们就是这里把它绑起来哦，电线把它绑起来哦，以免它这个地方呢，这个软管去再度的碰到这个飞轮，就会被它切割破孔，然后就漏水哦。哦，这样 ，OK， 这样打一个结，这个管子就被我这个电线所控制了。哦，那再从底下重新穿过这个洞出来，然后再打一个死结。哦，我们再把它线头剪掉一些。好，接下来第3个点是哪里？就是这里，这个管子下来呢，我们就接到地排去了，这样子。好，那我们接下来处理这里，把它接好，不会漏水的状态。我们这水管呢，因为有水，所以我们最好用那个布把水的部分呢，把它擦干，这样胶带比较容易不会漏水。好，我们要缠胶带咯。这个就是自己在家里 DIY 了，就可以缠水管了。这个就是洗衣机的水管自己接啦。因为它这个有弯弯的舌管哈，所以我们用电工胶带软软的，可以紧贴着那个缝哦，这样就不会漏水。那记得多缠20圈哈，然后这个面积多缠一些，左右伤口都要多缠一些，大概多缠个3-5公分哈，这样比较可以确保呢，它的缝隙大部分都被我们填完了，这样就不容易漏水。最终就是要不漏水为原则。好，这样就完工了。好，这样我们大概就完成接管的程序了。哦，这个洗衣机的重新配管接管。好，这样底部就我们看到就大概就是这样的结构。其实是很简单的，自己就可以换这个坏掉的水管了。好，以上分享了。哦，接下来我们就把这个洗衣机扶正，然后来洗衣服试试看会不会再度漏水，就知道有没有成功了。顺便介绍一下，这也是我当初自己配的哦。这个配管从别的地方洗衣机哦拉上来，然后自己接了一个洗衣机的供水系统哦，
然后把洗衣机的插头插在这里，这样就有水了，开起来就有水了。哦，这个也是我自己配的水管。哦，然后插头就在这里，插电110的，这样这里就可以洗衣服了。好，以上分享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就把洗衣机扶正推进去了。接下来我们再把水管给接回去，下压上去，这样就接好了，接好，然后再电源再接回去，这样就有电了，然后再开水，这样水就开了。好，现在我们水管接好了，我们来检测一下，会不会再漏水呢？哦，我们先送水，哦，然后一点点就可以了，哦，这样底下已经有水了。好，关掉，我们直接模拟脱水，1分钟，水位是最小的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就脱水了，把这些水模拟脱水的时候按下去。好，看看底下呢，我们检查洗衣机的下面呢有没有漏水，现在已经在泄水的状态了。好，所以洗衣机下方都没有再漏水了。OK， 这样就算试验成功了。我们这样的对策呢是对的。哦 ，OK， 好，接下来我们看看，在旋转的时候会不会那个旋转轮呢会切到这个我们的水管？这样旋转是不是会漏水呢？旋转也没有漏水。最后呢，我们把洗衣机呢归回原位。今天我们把这个洗衣机的问题、漏水问题解决了，真是太棒了！好，以上分享咯，拜拜。